即将迎接2023年，虽然说农历春节还没有到，但是阳明山姜太公道场率先抽出了兔年国运签，内容是呢，欲出昆冈时，周里古渡滩，行藏终有望，用舍不为难，是一支上上卦。庙方就解签了，说是代表说2024新总统会是个不得了的天选之人，将会开创新局，但是也示警说当官者要有风骨，意味着这时内阁要是没有改组，恐怕是不利于整体国家的发展。送虎年迎兔年，各大庙宇也纷纷抽出代表新年运势的国运签，阳明山姜太公道场率先请示兔年国运签，欲出昆冈时，周里古渡滩，行藏终有望，用舍不为难。庙方解签，这代表兔年将会选出一位为台湾开创新局的总统，但提醒当官者要有风骨，当退则退，否则将会整船溺水。是上上卦，反而这个时候换人改组不用为难，续就是府院大小官吏，就是这条船会整条溺水哦。若从卦象解释两岸关系，中国大陆国事虽且乱，台湾在全民团结下将可化危机为转机。庙方还进一步针对2024总统可能人选卜卦，台中市长卢秀燕运势非常好，鸿海创办人郭台铭的龙珠本来含在嘴里，却掉到水里，还好龙珠还在，代表总统大位仍可奋力一搏。至于柯文哲在西北北京夺标，可能会寻求两岸交流突破，但政治实力不如以往。像侯友宜民调第一，可是卦象竟然是艰难险阻，赖清德排除难关，脱颖而出，也是个上上卦。民俗信仰仅供参考，迎接新年到来，大家都希望从个人到国家，兔来运转，能有新气象。记者黄明高自由台报道。